霞给我们带来参赛歌曲《问》。演唱之后呢，心里有什么样的感觉呢？志强，志强，你觉得丽霞是一个怎么样的对手？很棒的对手啊！从上几次到现在，是那刚才他演绎这首歌，你觉得够强吗？可以跟你抗衡吗？我觉得他歌比较简单一点点，没有那么多的起伏啊，没有起伏，没有您的那首歌，而且他一直站在这边不大有动哦，所以我觉得他的台风会比较酥一点点。哇！枪口对准你了，对，丽霞姐，她既然不客气，我们也不用太那个哈。你觉得志强怎么样？我觉得志强也是进步了很多，但虽然我的歌很简单，但我有把我的感情带出来，我觉得我今天唱得很棒。哎，不错，有信心。好，到底谁是强者？我们请评判来公断。张养心大哥，吴志强跟王丽霞，你们两个人的共同点呢，都是长得很好看，男的英俊，女的漂亮。其实我觉得两个人都有台风啊，有舞台魅力，有观众缘，十分难得，也十分可惜。两个人碰在一起，我也真的不知道要选谁。祝你们好运。选女的跟你结婚。志强、丽霞，你们两个是我非常欣赏的选手，从初赛到今天，无可否认，志强，你每次唱歌，你是属于那种动作派，
啊，所以你就会把那整首歌的意境给表达出来，可以看得出你那种无奈伤感，然后可是我会觉得你就会把你的重心放在你的台风上，所以你的声音呢就今天有一点点抖，所以看你的动作就多过你的歌唱。可是丽霞呢，今天你把整首歌曲驾驶得非常的稳，然后有你自己非常独特的丽霞的风格，就是不管原来的这个歌曲它的 punch power 在哪里，你都是会用你那种丝丝入扣的感觉给唱出来，我觉得非常有特性。然后我觉得你今天呢，不动胜有动，加油。好，接下来我们请全莲姐。吴先生，你的声音好像有一点破，那我不喜欢是音乐比你的歌声还要大，那你好像硬挤出来的，我比较喜欢自然。改次要注意哦，不是说好听的歌就是适合你。黄小姐，你唱得很好，不需要动太多，有时候动太多呢不是好事。你的脸已经给我们很多感觉了，那就够了，而且也够 sexy。 I like it。 好，接下来呢我们就要请我们的导师们来说说了。志强，在拍子方面有一些地方你有那个抢跟拖拍，然后丽霞有在尾部的时候拖拍了，对一分又了解的太少，那是女人还是她的灵，两个都有犯这个毛病。然后志强呢，是副歌的时候呢，稍微的破了一些音，真的是有点唱不上的感觉。那丽霞呢，我觉得你就唱得比较小心了，其实可以再把声音拉出来的，会更感人。祝你们两个好运。你们两位唱的歌很好，但是我是稍微会比较喜欢丽霞，因为丽霞她把这首歌的那个意境那个感觉给唱的丝丝入扣。志强你也是唱的不错，就是我觉得那个层次感还没有出来，如果你再加强一点的话，我相信你会唱的更好。谢谢老师。那接下来请你们的两位导师来说一说了。夏慧姐，我真的很开心，因为丽霞能够把这首歌拿捏得好，以声音作为你的感情，我真的谢谢你把这首问你真的从你的口气里问出来了。谢谢你。志强，其实我也是蛮欣赏你的声音的，因为你有你个人的特色，只是说在错误在差错方面做你就稍多了一点点，就是声音有点颤抖然后不小心就声音卡了一下所以有关拖拍你们两个人都有同等的一些问题，但是在表现方面就会有一点点失常一点点。谢谢方老师。我觉得你们唱都是在走心，而且两个都是拖拍了就还在拍子里面，就是很厉害了我觉得现在唱歌你们能唱到有那个氛围，有那个气氛，有走到我们的心里面，你们两个就是很成功。希望你们十分精彩，十全十美。谢谢好，那不管我们的导师们怎么说，评判怎么说，接下来呢就是要公布成绩的时候了。是的，是编号五跟编号六，到底哪一位朋友能够顺利的进入我们的大决赛呢？我们就要请我们的评判嘉宾们准备。好，我们先由朱丽丽开始。编号六，黄丽霞先得一票。接下来我们有请张养新大哥，编号六，两票。第三位是周黛兰，六号。呜，那接下来呢，文海这一票也是非常非常关键了。对，如果他投给五号，代表志强你还有希望。是，可是如果他投给六号的话，那代表我们的这个丽霞呢已经拿下四票了。对， 就能够进入大决赛。好，来文海。哎呦，六号，编号六。志强没关系，
啊。你看丽霞给你鼓励说不要气馁，因为我还有一张通行证啊。对啊，可能可以拿到通行证啊。好，是，那最后三位一起亮票。哇，一面倒。编号六黄丽霞横扫所有票数，编号五吴志强空手而归。心里面会不会很受伤？很受伤。嗯，应该不会啦，因为来这个比赛都是抱着随缘的态度。我觉得胜负不一定是你人生最后的一步吧。好，我们休息一下，在稍后呢，我们还有两位参赛者要为你演唱。